各位同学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李博士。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我的第20课，就是 collective nouns。collective nouns 的意思就是团体，一个团体的人怎样讲，在英文我要怎样讲一团一个一堆的人这样。当然，在这个在国语的语法，我们叫做 penjodoh bilangan，只是说英文呢。如果你说一个电视机或者一支铅笔，英文就没有这个形容的字，好像一支铅笔英文我们只是说 a pencil，或者一个电视机，我们只是说 a television，但是团体的就有。所以今天呢，我给大家看，今天我分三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呢，就是讲人。像我曾经有跟你们解释过，nouns 名词有分人、东西、动物、地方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们讲人，一群的人怎样讲，种种的人，种种的职业，然后下一堂课呢，我会跟大家分享动物，一群的动物，然后最后呢，一群的东西，不过地方就没有，所以说这里呢。一群的演员，我们叫做 a company of actors。这个 company 不是公司，不是一个 office 的那种，马来文叫做 syarikat 那种公司，不是。这个 company 呢，就是一群的意思，一个 group 的意思。如果一群的朋友呢，a party of friends 或者 a group of friends。如果一群的音乐家，我们就叫他 a band of musicians。一群的球员 a team of players。一群的同学，一班的同学 a class of pupils。如果一群的水手我们讲 a crew of sailors，这个是 S。然后一群的歌星，我们讲合唱团，我们就说 a choir of singers。注意我发音这个字，choir，a choir of singers。一群的兵就是兵士或者兵队，an army of soldiers。记得我曾经有教过你，如果那个字母是 AEIOU 呢，E 就是 M。而不是二，那办公室 staff room，所以那一群的老师呢叫做 a staff of teachers。如果是贼，一群的贼呢 a gang of thieves。记得 a company of actors 这个是一个例子，一群虽然很多演员，也许有100个演员，我们还是用 is。因为它是一群而已，所以 there is a company of actors。接下去，你也可能从 a company of actors 开始，不过你还是要用 is，你不能够用 are。虽然这个 actors 有 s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讲的是一群。OK，同学们，我希望你们已经明白也知道我在解释的东西，你会听得懂。现在呢，我再一次重复给各位，你可以跟我一起读：a company of actors，一群的演员；a party of friends，或者 a group of friends；a band of musicians，a team of players，a class of pupils，a crew of sailors。A choir of singers, an army of soldiers, a staff of teachers, a gang of thieves. 这个是 choir，choir。所以再一次重复给各位，只要你弹的是一群这一些呢，全部的后面呢是 is，不是 are。OK，所以各位同学，我希望大家已经明白我解释的这个第20课。然后，如果你喜欢我的 video 呢，就请你们 like、
请你们 share， 那请你们 subscribe， 谢谢各位。